带去读唐诗。渭川田家，作者王维。诗篇：夏公笑兮乐，朝行牛羊归。野鹿恋牧童，夷中好景辉。低歌乃妙手，残莲送叶稀。田夫何土绿，相见意义。即处闲寒夜，中年吟昔离。简介：读王维秋《渭川田家》，会当互足侪人呢，重温做囡仔时阵淳朴的田园生活。美好的回忆是上好上微妙的元素，因为呢，会当增强本身潜在免疫力，发挥对抗外来的病毒，伫这个时阵上需要。起句用斜阳笑戏乐，夕阳西下，恰巧装下呢，迄个萧索的景色，扭开规片的帷幕。第二句甲第六句呢，意境都是乡野习以为常的画面。毋过呢，伫都市大汉、都市成长的人呢，却是真少接触过，也真少来看过。就如自常的老车，行路拐啊，徛伫门骹口，目睭青紧紧的，东张西望，要来等候着伊金笋玉笋放牛放羊来倒转来。一个见面呢，迄个公孙蓝调调，迄种的欢乐，出露淳朴的亲情，令人羡慕。天家咕咕叫的声音，都是马啊开火切开。迄个牛仔叫哩哩啦啦，都是牛仔烫脚。这是顺时应贵，万物适含天地化。后面四句呢，就展现王维上帝善中诗中有味。迄个诗中，敢若像一幅残妆传下的山水图，夕阳西下，真侪做事人呢，也是肩胛头摇低头，脚踏着分享的泥土，口中嘻嘻哈哈唱着快乐的无字曲。准备要倒转因兜休困，伫田花呢，拄着主人游舍，也互相问好，闲话家常，亲切彼此。这一切妙处天成，令王维呢情不自禁，也吟出诗经北风昔离，昔离昔离而不归。来咏叹一番，规首10句，拢无调位，顺用白描，自然清新诗意涌现，将乐天地明、日出日作、日落日息的农家背景描述得入木三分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歹，有气质，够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